我曾遇到一束光在前方，我乘着风的翅膀去飞翔。生命要穿过多少层层泥沼，才能抓住幸福的方向？我们要扛过多少孤单晚上，才能将阑珊也点亮？万物在朝夕之间疯狂生长，我们努力靠近对方，心跳在感应着同样频率的荡漾，期待在